这边没什么事，这边也疼过吗？以前疼过，也是好长时间没疼了，是不是？对。没长进去，我看，没长进去，没长进去，不用哭了。马上出来了，看见了？就这一块儿，斜在这儿，哎，是不是？这样穿完了一粒也没什么大事的，是吧？回去擦点符吧。不，你这个疼了应该好几天了吧？对呀。你怎么一直没来修？因为之前前两天都还给我一出来，这两天还能弄回去，剩下半个月了。就这么坚持的走道每天？好一直好两天那个什么。这边也有，这不是？嗯。疼？嗯。这边就一丁点儿。行。有那么疼？这个地方是不是老皮啊？太疼？没有你想的那么疼，是不是？能受得了。而且也没有破，刚才这疼都晕了，哪能出来，怎么能出来？哎，我说这造根儿吧，好多了哈。你是不是以为的？